代替普悠玛的排马事故，明仔载就要满5天啊。普悠玛事故协会今仔日公开行车记录器的资料，这和行政院的调查报告无同。假是怀疑这当初讲的并且时间佮有时速，拢有可能是假的，要求中央应该爱重新来调查。代替6四3日厝普悠玛列车，2018年10月2日，伫新马站以外并车，由普悠玛罹难者家属组成的普悠玛事故协会，向宜兰地检署调出列车的行车记录器画面，发现4点49分28秒的时阵，列车还搁伫走。对比行政院调查报告讲，4点49分27秒，列车已经发生变车无共。这是行政院调查报告，当时记者会他的时间哪里去了？重点是你们为什么要把时间拿掉？因为没有时间就算不出，找不到位置就算不出速度。是我们自己算出来的，不到140公里哈，都完全没到临界速度，所以理论上这台车子是不会翻车的。家属向民间团体တင်證，指控代替伫提供事情予行政院甲運安會時陣，故意使用無時間的畫面，有隱瞞嫌疑，嘛有可能予調查單位誤判列車的時速，有假證據的嫌疑，所以要求隨定新調查。對這代志，交通部回應，若做有新事情，會進一步來了解。普悠瑪的事故，除了檢調的調查，還包括運安會都調查過。我想就看他提出的問題是什麼。對於交通部19宣布代替明年1月轉型做公司，國營台灣鐵路股份有限公司，第一任董事長是現任的代替局長杜薇，總經理是現任副局長方輝生。普悠瑪家屬是批評真濟件重大事故了後，看未到代替改革的誠意，也是原來官員，真讓人心寒。記者綜合報道。